来，我们今天哦来讲哦，讲我这个哦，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论文系列之五，大概因为我基本上有20章已经写好了，那大概我还有7个美国法案哦，大概差不多下个月吧，大概1月份，快一点，它应该就出来。那个时候我这一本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论文系列五哦，就要发表，你们哦，大概差不多最快了哦。我在预计了哈，1月底应该就可以拿到了，最快1月底就可以拿到了。大概1月20号那是最快的。那大概发完，大概你们在1月底就可以拿到。过年前如果顺利了哈，那如果没有的话，要到3月份了。因为那个美国这个会期到1月3号就结束了。那再来他下一个会期大概是差不多2月底，大概说2月多的时候。那他开议，等他那个法案审完，大概都3月4月了，所以不是1月份，大概就是3月份，那可能会到4月份，所以大概你们再等一下了哈，大概最快我听说了哈，我听说美国他们在赶，那个美国政府那个参众议会那边也很赶，针对台湾的问题，他们也觉得说，箭在弦上，所以听说很赶。他们有讲说，他们尽快在这个会期结束前要通过这些法案。那我们今天来稍微做一个介绍一下哈，我们今天就讲第一章而已，我们就讲第一章，我先做个介绍了哈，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系列论文之五哈。那我跟各位讲哈，你如果说要真正了解，我前面还有4本，你最好不要跳过。你如果是初学者，拜托你不要跳过哦，因为我的那个论文哦，是从简单开始慢慢哦讲到越来越复杂。今天讲到这个台湾关系法的时候，是已经是最难的部分。那因为你如果说是初学者，直接跳来台湾关系法，你可能有很多东西哦，因为我这边不可能从头再教了，我这边都直接讲结论了。比如说，我会直接讲大日本帝国，如果你不懂，那你就不懂了。比如说我讲日本国政府，如果你不懂，那你也不懂了。那你也不知道它怎么来的，你会没头没尾。那这个会非常的麻烦。还有包括台湾关系法，这法律严格那我这边是只有讲一部分而已，也没有办法讲全部。所以有很多部分其实都跳过去，就直接跳到台湾关系法来。那你如果前面那四本论文，如果说没有，你如果没有念过的话，那你可能跳到这一份，我就觉得说可能会有一点障碍，因为台湾关系法真的很难，真的难，对你们初学者来讲一定很难，一定难，因为我以前第一次在看台湾关系法的时候，连我都觉得好难的，不要说你，真的，我跟你讲实话，因为这一些东西我都自己摸过，我是从不会的，然后慢慢这样子摸到我整个都熟，那所以我知道它的过程，你要从哪边开始了解，你最好是顺着看，不要跳着看，我跟你讲，跳着看你会有麻烦哦。好，那我们今天来讲一下了哈。那总共我跟你讲哈，我是建议你哈，大概这4个你要先看哦。那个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系列论文之一，主权精神，然后第二本是天皇，然后第三本是大日本帝国与台湾国际地位，第四本是台湾政府，最后才是我们这本台湾关系法。那你哦，我建议这前面那4本你先看，那你哦，你前后的历史跟法律，那你就会清楚。因为今天台湾的国际地位啊很复杂，因为它主要迁到日本，然后有迁到美国，有迁到日本，也有迁到美国。那还有我们主要因为台湾关系法里面它因为主要用的是美国法律当基础。那你知道美国法律的根基在哪里？在那一本圣经，在川普总统那个美国总统要就任的时候，他们都要对圣经宣誓效忠，所以你要懂圣经。如果你不懂圣经，那你就不会懂法律。
其实你也不懂法律。还有你会很奇怪，那奇怪那个法律的原则为什么是，到底是怎么来的，从哪边来的，那你讲的是对还是错，那我能不能检定。我跟你说，你会有非常多的怀疑。所以我在建议最基础的部分，其实你要从这个神道学这边去念。我去建立说你真的有心要学整套的，你要从神道学这一边开始学。你先去了解什么是沙文底，什么是主权，主权就是上帝啊。然后第二个，你要去了解律法，就是法律，法律怎么来的，法律是从上帝来的。对，那你了解法律之后，那你才知道相关的延展，就是真理，真理与科学，包括美国今天的科，它的科技为什么那么发达，其实跟神学也有关系，跟它的神学。那个神学就是主权跟律法的延展，因为真理里面讲的就是主权，也讲律法。这个宇宙是有规则的。那造物者在造我们这个宇宙的时候，他有他的规矩，那个其实就是他的律法。所以我们这个宇宙是有规则。那这个规则是不是可不可以把它具体化一点？可以，那就是我们常讲的方程式。我们有很多数理有很多方程式，其实就是类似那些东西。所以它那个是有一个 rule 在那一边。那个 rule 其实就是法律。那它可能用数学式的模式做表达，但是不管。它的本质就是法律，因为它其实就是长那个样子。那你要知道这个东西从哪边来，那你就要先念主权律法，就会延展到真理与科学，里面有介绍。那美国今天科学为什么这么的发达，其实跟神学也有关系，包括我们今天谈论法律上的问题，其实也都跟这个主权律法、真理与科学都有关系，因为这一些要一起谈。然后最后我们要讲一个东西 final 的时候，我们讲什么是主权国家，一个国家应该长成什么样子，一个比较理想的国家应该是长成什么样子。就会把我们现在美国政府的架构，还有我们未来人类政府的架构做那个最基本论述的铺底，那你才会了解什么是万国公法，什么是国际法，什么是战争法的原理。所有法律的原理你都清楚从哪一边来的，那你这边都清楚之后，那你再来看我们讲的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那五本，我跟你讲你会很清楚，而且你本身有自己的判断能力，你可以知道说这个是对的跟错的。那你在判断很多事情的时候，你就能够分辨真伪。那我很多东西都跟你讲的时候，那你就知道这个是真的，然后那个人是乱讲的，你会很清楚。那为什么全部都写在这四本上面。所以我跟你讲，你还是要念神学啊。你如果没有念神学，你根本就不知道什么是是非善的，对的跟错的你分不清楚。对的跟错的你分不清楚。那除了你的神观很正确的时候，你对很多事情的判断，你的判断能力会增加，而且你会越来越难骗。很多东西你知道这是真的，那其他你也知道那个是乱讲的，那个东西根本就没有。那你有分别善恶的能力，你如果没有分别是非善恶真假的能力，我跟你讲，你在谈法律，我跟你讲，你根本不知道你在学什么，你学的是真的还是假的你也不知道，你也不知道。很可怕的是你学了一堆，最后你没有办法做检定是真的还是假的，你完蛋了，你没有办法自我检定，你根本就不知道你的教授、你的老师跟你讲的到底是对的还是错的，能不能检定你都不知道，完蛋了。我干嘛这样子，你在念书那你就白念，
尤其我们这个台湾这个中华民国的诈骗交易，它很多交易的东西都是假的。那你怎么判别说它是假的？还有它假的成分到底假到什么状况？好，有多假？还是一半真的，一半假的？哦，因为有一些有真的，有一些有假的。哦，那有一些是真的，当然有一些全部是假的。那假在哪里？有多假？我跟你讲，你要分啊，你不能分裂，那你就完蛋了。那你在读法律，你可能会白读，因为你根本就不知道真的还是假的。还有你在判别这一段历史的时候，你也不知道真假，这一段历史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然后真的是多少，假的是多少，里面有没有什么曲折，你分不出来。哎，所以我跟你讲，如果你没有念神道学的话，哈，你没有分别是非善恶真假能力的时候，我问你啊，那你在念历史跟法律，那你确定你念的都是对的吗？我跟你讲啊，中华民国是一个诈骗集团，它很多都是假的，我可以百分之百跟你讲，它很多讲的东西都是经不得检验，一检验就崩盘。这也是中华民国在国际社会里面它走不出去的原因，因为它很多都造假，很多都造假的，那不是真的，是他自己讲的。哦，然后他在台湾苟延残喘，哦，能够哈，能拿就拿，能 A 就 A， 能够混一天就混一天，就这样子。哦，讲难听点，他在那边中华民国在台湾是在等死啊。哎，就是安内啦啊，所以哈，他有很多东西，其实他讲的也没有用，他讲了哇，就是死路一条，那干脆就造假的。哎，所以他很多东西他也解，他其实就不让你清楚。然后就随便编一个作文就把你带过去了。啊，那一部分就是有问题的。但是有很多也是真的啦。哦，所以它里面是真真假假。那其实如果说你要了解完全真的话，你还是要念神学。哦，因为神学会给你次序。它会给你逻辑。哦，然后它会给你客观的法律，真实的法律在那一边，可以让你分别是非善恶。那人家要骗你很难，像哈，哦，现在有人如果要来骗我，我跟你讲几乎不可能，哦，因为我知道的太多了。当你哈，哦，知道真的东西到一个阶段的时候，没有人可以骗你，已经没有人了，除非神要神哈，哦，派人来骗你，除了那种状况以外，其他人要骗你不可能。哦，我就讲一个实在话，你哈，哦，一个笨的，你要哈，哦，骗一个那个聪明的了解真相的人容易吗？不容易。说简单，说你就一个戆的，结果你要骗一个巧的，你敢不可能？不可能的事情，你别给他骗了，你是叫戏人而已。所以哈，我们也讲一个实话哈，我们要分别是非善的真假能力很重要啊。那你是非善恶真假能力你能够分辨的时候，我们今天再来探讨这个台湾关系法的时候才有意义啊，那你才知道我讲的是真的还是假的啊。欸，啊，我讲完之后你自己要有分辨能力啊，你要分辨能力说，欸，我这样讲是真到多少，然后还有这样的表达到底适不适当，你们其实自己都要评鉴能力哦。因为你们有一些人啊，不排除未来啊，欸，其实在这方面的表现，哦，会有一些人会比我还要好，哦，但是我还说，哦，那个也要看你的造化，那你至少要在我现在的基础上面去做发挥，你知道吗？因为我的东西是真的，哦，那我表达应该也还可以，但是应该有人会比我还要好，哦，这个其实也不排除，哦，难怪江山代有才人出啦，哦，啊，所以，哦，你还是站在我这个好的根基上面，你哈，哦，再去求突破，这样会更好，哦，这样会节省你很多摸索的时间。那，啊，你放心，我教你的东西都是经过我检定，那个东西是有的。还有我的表达尽量哈，哦，是根据法律，哦，还有相关的史实，然后两个结合之后跟你讲。所以它大概会很符合，哦，那个时空背景的状况，还有法律，甚至还有历史，
哦，它会整个让你连结在一起，那你就知道，哎，这个东西是真的，嘿，那你就会知道，哦，原来那个时空它发生了那件历史，那因为有那个事情，所以产生了那一条法律，哦，那你就知道，哎，这个东西是可以被信任的，哦，非常重要，哦。所以我今天说介绍一下啊，还有我们的童心啊，如果说你要这13本论文哦，你去找台北州的童心，你去找他，透过他们就可以了。如果你有认识的哦，啊，我是尽量先服务我们自己人哦，那外人我就没有办法哦。如果说你有认识的，因为认识就是一个缘分，是这样意思啊，哦。我比如说认识台北州的同心，然后我们台北州的同心又认识你，那个就是缘分，哦，那个，哦，其实都是我主要要就是第一要帮助的对象，哦，就是要协助的对象，哦，就以你们为优先，因为这个就是缘分，哦，因为这个缘分这个东西，这个也是上帝要你来的，是神爱你来啊，这个就是缘分，你知道意思吧，哦，就是我们跟神都有缘啊，你既然能够听我的演讲，其实就有缘，然后你刚好又认识台北州的东西，那其实就非常有缘，哦，那你要这些书其实就不难，哦，其实就不难，哦，我讲啊，这13本论文是我花了5年的时间去整理的，因为我要了解实际上的状况，我真的整个都重学，然后我每一天我都在思考这个东西到底是什么，他在讲什么，这个法律是什么东西，他在讲什么，然后背后有什么历史，我整天都在做这些事情，因为我们总要有一个人很清楚，哦，那我以前有怀疑的地方我都一个一个去了解，我跟你说这个都是一个突破，因为我们台湾人，哦，很可怜的，都被中华民国，哦，诈骗集团骗了，然后美国人不跟我们台湾人讲实话了，他们也在模糊我们，他们在糊弄我们的，还有美国人也不了解台湾，多数 绝大多数 99.9% 的美国人也根本不了解台湾到底是什么，他到底发生的事情 99.9% 的美国人不知道，只有很少数人知道台湾的国际地位是什么，很少数啦，不多啦，然后那一批知道的人他也没有义务跟你讲，那你要不知道就你的事啊，哦，对不对？所以实际上真正了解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的人并不多，而且它很复杂，它很复杂。今天台湾的国际地位被美国玩得很复杂，被美国用得很复杂，那不是你一般人可以解释的啊，真的很复杂。那最复杂的一部分在哪里？在我今天开始要讲的这个台湾关系吧，真的就是难。我可以跟你保证没有几个人会跟你解释的清楚，因为它里面有太多太多的东西，你如果不了解相关的历史跟法律，今天在讲台湾关系吧，我跟你讲，你会说人家说的像阿听雷一样，哦，那你就听得懂一部分，然后另外一部分那你不懂，那你就非常麻烦。那我是建议这样子啦，哦，如果你真的就是你有幸你也听了啦，哦，那你的底子打得不好没有关系，那我教你一个方法，我讲的你先相信，你就先相信吧。我今天我开始演讲这些东西，你哦，就完全信了。那等你信了之后，哦，那你经过一段期，经过你，哦，在念这些书的时候，那你就会知道。所以有很多事情你要先信，你要先相信你哦，如果都不知道那就算，那你要找一个信任的人，真的是有能力能够带你，突破这些人，那你就先信他，先信，信了之后再去求证。所以很多事情是这样子哦，你要先相信，那我讲的你就先信，哦，你要记得你哦就这么先信了，然后信了之后你要去找证据。那我证据都会附上，你慢慢去检定，然后最后你透过这些证据，你对
这些东西哦，那你就有相信，然后你也知道。哎，我跟你讲，所以很多东西你要先相信，然后第二个你才会知道。如果有很多，如果说哦，你对一个事情你从头都没有兴趣，然后也不想去相信，那你永远是不会知道的。所以非常重要的是你要先相信。哦，我讲的你就先信了啦。啊，信的时候哈，我证据都在附上，你可以慢慢去求证。我这一些都是证据，哦，我的所有的证据都写在这一边，你可以自己去对证。那个东西都不是我乱讲的，都有法律，都有事实的出处，哦，就是相关的史实。那你让哦，这个史实跟历史可以做对照，那你就知道，哎，我没有乱讲。我讲的是有那个东西，哦，所以非常重要，哦，所以你很多东西，哦，我先讲了，如果你真的不知道你就先信了，信了之后，哦，证据在这一边，你自己慢慢去查，哦，那你，哦，就最后你也就知道明白了，哦，好，我们先开始讲，哦，我们这个二十章我已经写好了，哦，我这个这个像我今天要讲的是第一章台湾国际地位法律上的复杂性，今天我就先讲这个，哎，然后下一章我大概明天，我大概一天可以我就讲一章，好，我现在二十章都写好，前面二十章都写好了，然后我现在在等，哦，等那个什么，等那个美国那七个法案，看他能够过几个，他如果过四个我就写四个，过五个我就写五个。听说有七个法案，听说都要过了，哦，所以我可能会七个法案都写上。我现在已经大概完成，大概是六，已经写完65页了，哦，大概补七个法案，大概80几页，一个法案大概3页左右，所以大概80-90页，哦，那我大概最快1月20号就会完成，哦哦，我尽量赶一下。如果他法案过，那我就完成了，非常快，哦，好，今天进来，我们今天开始讲台湾国际地位法律上的复杂性。我们讲的是在法律上，哦，法律上的复杂，它真的很复杂，哦，对你们初学者，当然对我不会，因为我已经了解，所以他就，即便你觉得说，即便它很难，如果你真的多了解，其实也不难。但是我讲实在话，哦，所谓你们会觉得难，是因为你是初学者，所以你才觉得难。但是很多东西你熟，比如说你说像修理汽车，哦，对一个完全没有不了解整个汽车结构的人来讲，你会觉得很难。可是那个汽车的修理师傅，人家会觉得难，不会，他如果把整台车都拆了，这可能他能力好一点都还可以组回去，对不对？什么原因？因为人家熟啊。所以你很多东西你就是先相信，然后你知道，最后你就是变成熟练，那叫做老练。那你很多东西，哦，你也可以把它组合，然后你也可以把它拆开，哎，就跟那个在修理汽车的师傅一样，那个一挂老师傅，他把整台车都拆了，然后我跟你讲，他也可以组合，嘿，人家都是熟。那你如果对一个门外汉来讲，你哦连拆第一根螺丝在哪里你都不知道，我跟你讲，你整台车你要怎么拆？啊，从哪个地方开始拆？那你懂吗？还有，你即便都把它拆完了，那你组得回去吗？啊，对啊，所以这个东西就是要熟。你熟的时候，哦，那个你哦才有能力把它组合起来，啊，也有能力把它拆开。啊，你要记得，你能够组合的人就能够把它拆开。你知道吗？能够把它组合起来。你看，像我那个论文，你看哦。我这样都能写13本，我都能把它组合起来，难道我不能把它拆开吗？可以，那就熟。所以你遇到什么问题哦，那你就熟，那你熟你就知道他讲的对跟错，因为那个整个法律跟历史整个都是结合的。你那个随便一个地方你乱讲哦，我就知道那个东西就不是那个样子啊，因为那个时候有历史哦，然后也有相关的法律哦，那历史跟法律都会吻合的，所以因为在历史上有发生那个事实，所以会因应那个事实解决那个问题，所以才衍生那一条法律出来。
所以那个历史跟法律其实是相呼应的，哦，它两个是相呼应的，所以那个法律要造假其实也蛮难的，因为什么？因为它有历史，哦，它在做辅佐，所以那个法律跟历史两个会呼应，两个会对做一个对证。你没有说那一条道理，那个历史是对的，然后法律是错的，没有那一条回事，一定是法律是对的，然后在那个时空背景下的历史也是对的，那整个逻辑架构才会是对的。所以我跟你讲，哦，你哦会出现一条法律或是一个法案，一定有相应的时空背景，你知道，一定有相应的时空背景，那你要把那个时空背景你也要顺便把它导出来，去对证说这一条法律是因应那个时代而出来的，哦，所以我跟你讲，哦，历史跟法律是不能分开的。还有历史跟法律的源头是什么？是神学，是上帝的主权。所以我跟你讲，你那个整个我们台湾国际地位，你如果都要懂，你要先读神学，所以你要先解那个圣经。你把圣经都解开之后，你如果能够解圣经里面的原理，那你再解历史跟解法律，那你才会解得清楚。因为圣经就是一本历史，然后也是一本法律，你知道吗？圣经就是法律，然后它也是人类的历史。那你那个历史跟法律都解得好的时候，那你，哦，再来解台湾的历史跟法律，那你才会解得清楚。所以我跟你讲，你一定要先解圣经，你圣经一定要先解开，因为圣经就是人类的历史，就是人类的法律。你这两个先解开之后，那你来解台湾的，哎，那就相对你有个基础了。哦，所以我跟你讲啊，你要先念神学啊，然后你神学念完之后，你要念历史啊，哦，然后你最后就是要念法律啊。那你这三个合起来之后，你的写作能力也不能太差。哦，然后你，哦，才能做这些论文。我跟你讲，这个没有几个会写，我敢跟你保证，台湾会写。我跟你讲，台湾人里面会写这一些的只有我，因为我特别花时间去研究。啊，这个是博士论文等级，因为我本身已经拿一个博士了，你知道吗？哦，我已经拿一个博士，我是淡江大学财务金融学系博士班。我跟你讲，那个很难呢，那个冬季观光是真的是难，所以我，哦，特别去找一个很难的来学，我学的很难之后，现在在写这些都觉得很简单，我只要花一点时间去整理而已。因为我跟你讲，所有文组里面最难念的就是财经，财经是最难念的，我跟你说真的是难，真的是难，那是最难念的。那我，哦，就是特别挑一个特别难的去学，那我有兴趣啦，哦，那我就学那个特别难的。那我特别难的学完之后，我跟你讲啊，其他的就对我而言，这个神学、法律跟历史就变简单了啊，你知道吗？所以我为什么要先念一个博士班，把我们先去学难的，哦，那我们难的，我们把整个那个你包括所有的写作的技巧，还有他的论文的那些方法，哦，你都把它学完之后。然后你经过那个磨练之后，你有那个经验了，那你，哦，再来写这个台湾国际地位相关的这些神学、法律跟论文就会变简单。真的，我读完博士班之后，嘿，我就觉得这些东西我以前看不懂了，诶，我现在就看得懂了。为什么？因为我先去学很难的，我觉得那个财经真的觉得真的难起来，真的好难。嘿，我感觉那个时候讲一些无理数，那个我感觉那种傻龙母那些东西，那些无理，很多那些数哦，那些我跟你讲，我们是一般都有公式，到了那个很抽象的东西的时候，那个公式只是做形容而已，我觉得那个东西就很难，那个都很抽象的东西。你那如果有读财经系人就知道，那个东西到最后都很抽象，哇，那个公式都特别长，有那个这样有那个公式三五十条的，然后那个一条公式，那个我跟你讲，你真的是看不懂，看不懂，我就学那个都很抽象，哎，那你就学那个非常难的东西，很抽象的东西之后，学完之后，
哦，你那个如果你能够从那个过程里面被磨练出来，那你再写其他，你就觉得哇，好简单哦，真的简单很多。我那个读完博士班毕业之后，那我再来写这一论文，真的简单很多。哎，我大概2个月就可以写一本，我2个月就写一本，我花了5年的时间把这些都整理出来，加上我300多篇的演讲，我大概每一篇演讲大概是2个小时。那我每天都在想，我有时间我就是想，因为这些东西一定要把它弄清楚，一定要有一个人很清楚。那从我之后，我教出来的人就会很清楚。甚至未来有一些哦，他那些哦，他如果有心要学的，他可学的都比我还要好，你知道不？嘿，那个人讲的哦，人讲的，江山代有才人出来，人家我们的下一代可能人家都比我还厉害。哦，但是我跟你讲，你要把他基础打好，你要有一个很清楚的，非常清楚之后，你把他们的底子都打起来之后，他们站在我的这个基础上面再学，就不会浪费时间了。哎，所以那个基础要帮他们打好，打好之后，哦，他们再学就快了，他们就可以跳过很多的摸索，然后直接去做 pioneer。pioneer 是什么？探勘。什么是探勘？那个从来都没有研究过的，哎，从来人家都没有去研究过的，那就是发明。哦，所以是他们就会发现，然后发明很多新的东西出来。所以欧美是这样子，他们就是。像我这样子，他们每一代都会，哦，替下一代打基础，把他们基础都留下来，哎，然后都交给他们，然后他就跟你讲说，你哦就往这个方向去做研究，然后你哦再往那个方向，他每个人都会分配一个方向让他们去研究。那因为我老师能够教的，我教授能够教的，就其实只能到这里，其他更难更深的部分，你们年轻人你们自己要去研究。所以，我们教授在挑，就是挑那些有潜力的年轻人。哎，那个有，就是有研究能力，他能够继承衣钵啦，你知道不？哦，人家继承，他把可以把功夫都能够继承下来，然后他可以去学更难的。哦，所以一样，哦，我就是特别去学这一块，因为我觉得这一块我很有兴趣，我很有兴趣，因为我本来哦，其实。我最喜欢的其实是像历史，哦，我也很喜欢神学。其实我比较喜欢探讨那些看不到的东西，像神学我最喜欢哦，关于神的哦相关的那些他的 knowledge 哦，他的那个 philosophy 啊，那个是我最喜欢的。哎啊，我就喜欢探讨这个，所以我来讲这个，其实我是光华姐，我觉得是一种享受啦，哦。啊，所以刚好就遇到我，所以我就是特别去验证，因为未来大家都会用到这一些了，那总要一个人会嘛，啊，只要一个人会，那一个人清楚，那个人所教出来的人就会越来越清楚，哦，真理是越辩越明。好，那我们今天来讲第一章，因为第一章很短啊，哦，我们来讲它很难啊，大概半个小时就讲完了。我们来讲一个，来，我们从头开始讲。台湾国际地位法律上的它的复杂性哈，那台湾国际地位的详情是十分复杂。我讲实在话，真的很复杂。你哈今天住在台湾的人，你其实都不知道台湾到底怎么了，对不对？哦，我讲实话，哦，你的公投，然后你嘛唔知阿买啊咧，啊，你若公布，你唔知阿投是啥，你拢接袂起来。啊，我讲啥物管理啦？迄是中华民国的诈骗教育故意的。故意的，他在搞一个迷魂阵啊，所以你只要受中华民国诈骗教育出来，你都懵懵懵。哦，强烈分析啊，其实台湾到底什么？其实你也不清楚。你要、哦、念到博士班毕业，在我们台湾你也不清楚。我敢跟你保证，为什么？因为他故意不要让你清楚的，你猜不？所以他哦没有办法跟你讲清楚、说明白，他要你背。所以你管台湾的教育都是贝多芬，反正你就背进去就对了啦。哦，我叫你大便可以吃，那你就吃大便，你就给它塞进来了，吃大便就对了。那你不要问为什么了，背起来就对了啦。所以，他的考试是贝多芬，没有什么理由的，对的，对的跟错的他不跟你讲，反正他要你背就对了，大便你也给我吃下去。对，所以你要记得，
你要是在台湾受中华民国诈骗教育出来，你就是吃大便长大的。你的脑袋不会清楚，那很正常。我以前也受他的教育，我嘛懵懵懵，我也不知道到底台湾怎么了，我只知道有问题。他妈的，那到底什么问题也不知道，因为那是他的教育系统，他不要让你清楚的。哦，按照后来我哦听到那个林志升先生他在招生，你说哈、哦，美国军事政府、台湾民政府在招你，我马上就来了。他说台湾的国际地位是日属美战，我想一想，哎，对哈、哦，照我的了解是哈、哦，没有错呢。台湾是美国军事占领是没有错的。然后他说我说我们是日本人，我都觉得日本人真的还假的？哦，那台湾的国际地位是日属美战，我们一开始在听的时候嘛，无不。哦，但是哦，他哦在讲的时候，因为他讲到实话，台湾是美国军事占领中没有错，照我的了解，哎、欸、是没有错啊。那个时候台湾属于日本啊，那个时候我们是属于战败啊，啊我们是输给美国、啊，所以是美国在占领台湾啊。照我对第二次世界大战太平洋战争的了解，这样子是没有错的。哦，所以。他因为讲了实话，讲台湾被美国军事占领，啊，这个中华民国是流亡政府啊，对了，没有错，他在流亡，所以全世界都不承认他没有错。哦，我马上就来了，为什么？因为他讲到事实啊，你知道，因为他点到重点，你知道吗？他点了我都醒了，哎呦，没有错啊，台湾是什么？是美国在军事占领，中华民国是流亡政府。阿姨还在供，那我就懂了，没有错，因为那个就是要害，因为中华民国是流亡的，对，因为他从中国大陆跑来我们台湾，那就是流亡，没有错。然后台湾是美国在军事占领的，哎，那个也没有错。照我对第二次世界大战太平洋的了解是没有错，太平洋战争的时候，整个日本都输给美国，那个我很清楚啊，没有错啊。所以台湾就被美军占领了。然后他叫那个中华民国来占领我们，没有错啊，是美国军事政府叫中华民国来占领我们啊。他一开始也这样讲，那我能够接受啊，因为他讲的都是事实啊。哦，因为我对中华民国来台湾那一段历史我是很清楚的，他确实是流亡到台湾。那中华民国流亡在台湾那到底怎么，那其实我不清楚，反正我就傻傻的先来就对了。所以我来讲哈、哦，有很多事情哦，一开始你也一知半解，但是我跟你讲，你要先相信。像我那个时候，林志升先生跟我讲，台湾是日属美战，中华民国是流亡政府，我就信了。所以你要先相信，你才会知道。就跟我今天一样，你也要先相信，我今天跟你讲的都是真的，都是一个事实，你就先信了。信了之后，你哦有证据给你，你慢慢去查验，最后你也会证明说这个是真的。所以我跟你说，你要先相信，你一定要先相信，你学任何事情你要先相信，所以你要找对一个师傅带你进门，哦，所以你要找对人，哦，你要相信对人，你要相信一个有能力的人，他能够让你知道。所以你在挑教授挑老师很重要，你要那个挑那个真的真的哦，那个真的是有实力的，然后真的能够让你清楚明白，然后你哦去让他上课，那你才会马上进入状况。像林志升先生他就跟我启蒙，他就跟我说台湾是日属美战，中华民国是流亡政府。后来哦，那进来之后我就一样一样跟他检定啊，我后来跟他查，哎，都是真的啊，真的啊。可是你一开始你一定要先相信啊，那你要相信什么事实？你要相信他讲的东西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因为他讲的是真的啊，因为他讲的是说中华民国是流亡政府跑来台湾，国际社会都不承认，对，这个我知道是一个事实，因为国际社会都不承认中华民国，嘿，然后中华民国跑来台湾流亡没有错啊，哦，然后台湾是美国军事政府在占领，我一开始就是傻傻的，我就信了，啊，信了我就赶快来，啊，来了之后就一样一样检定，最后，哎，我已经经过十年了呢，
我在台湾民众 我其实没有乱讲，我2011年我就来，明年我就第十年了，我十年了啦、哦、这也不用跟你骗，因为我真的是十年了、哦、明年我就第十年了，到明年的五月份刚好刚、欸、明年的四月份我跟你说我刚好满十年，我知道台湾民政我总共十年啦、啊、所以我很多东西我怀疑的我都一个一个验证，所以我还说现在、哦、你来找我听我的你就先相信、哦、因为有很多东西那个时候没有讲的很清楚，现在很清楚了、哦、那个我以前的怀疑的地方他没有讲清楚了，我都一最后跟他补，全部都跟他补上去，包括我们今天要讲的这个台湾关系法，这个是所有台湾国际地位里面最难的一部美国法律，就是台湾关系法、哦、那我们先确认一件事情、哦、台湾核心国际地位是大日本帝国天皇所有，美国总统及台湾美国军事当局军事占领，我跟你说这个是最重要的，那个时候林志先生也说日苏美战，但是我说他那个时候讲的很简单的、哦、因为、哦、其实你光接受日苏美战就很难了，其实他跟你讲的更细，我跟你讲讲你又讲那么细，如果人家不相信也没有用的啦，所以他一开始讲很简单叫日苏美战，那你信不信啦、啊、就是这样子而已，那到了我们今天的时候、哦、他已经到了什么，到了就是到了法律阶段，所以我现在在讲的东西都很准了，哎，所以台湾的核心国际地位是这样，是大日本帝国天皇所有，美国总统及台湾美国军事当局军事占领中，这个哈、哦，外公才是符合今天的，就是说他已经比较完整了。哦，这个的话，他已经把日苏美战在做延展，更完整、更清楚。其实这个表达才会比较好，因为这个比较精准。当然日苏美战也没有错啦，台湾国际地位的核心是日苏美战没有错，但是那个对你们要了解详细情况来讲，它太笼统，它太简单了、哦、那到了十年后今天当然东西都很清楚了，嘿，所以我、哦、今天跟你讲的这个东西全部都有法律，我、哦、用的那个名词全部都有法律，那个背后其实就是法律，所以我今天讲的时候，台湾核心国际地位是大日本帝国天皇所有，美国总统及台湾美国军事当局军事占领中，那个我跟你讲这个背后全部都有法律，这个才比较准，这个比日苏美战都还要准，因为日苏美战很笼统、啊、哪个日苏哦，完了，因为有两个日本，一个是大日本帝国，一个日本国、哦、这个我前面有讲了，这个我不在这边讲、哦、我讲这个东西就讲半个小时，那还有就是美战就是美国在军事占领，那我就讲美国哪个单位在占领，你能不能讲清楚，所以我刚刚日苏美战对没有错，但是它太笼统了，它不精准，那个东西我认为太浅了，那到了我们今天这种专家了、哦、我们要讲得很清楚、哦、台湾就是大日本帝国天皇所有，美国总统及台湾美国军事当局军事占领中，哎，这个会比较精准，哎，实际上就是这样子，哎，所以就没有当初日苏美战那么的笼统、哦、当然其实日苏美战也没有错啦，但是因为如果你讲得很笼统会产生哈、哦、词不达意，到底日苏美战是哪个日苏？你说是日本的三菱吗？还是日本的70亿？就是 7-Eleven， 因为 7-Eleven 的母公司在日本哦。那你讲的是哪一个日本？日本有很多个啊，哪一个日本？对不对？哦，那你讲说。美战那是哪一个美战？是美国国会呢，还是这个美国的司法呢，还是美国的麦当劳？那你要讲清楚啊！哦，所以你不能讲日苏美战，那个太笼统了，那个有真的是有非常多的想法出来。那你哦就要用法律，
你哦，除了用法力才能够让他清楚。那我讲的这个就是大日本帝国天皇所有，美国总统及台湾美国军事当局军事占领中。我跟你讲，这个的话才会比较精准，这个就是法律。嘿，因为这个才是真的台湾国际地位在法律上比较完整的，哦，比较完整的，哦，所以你来看哦，我的论文到了台湾关系法的时候，我都写得很精准哦，我都写得很准哦，不会让你模棱两可了，没有，因为我讲的东西都是有法律的哦，我是照里面的法律这样子翻译过来的哦。哦，那你啊，那你在写论文的时候，像我这个求很精准，那我就是照法律这样翻译过来，哦，就是原封不动，然后照这样的法律把它搬过来。你要做到这样子才可以，那你哦就要对法律很熟，对相关的法律你要很熟，哦，那你哦才能够在写的时候，那你哦才能照法律哦按照正义分解跟它定位，你知道吗？哦，来哦，你来看哦，我已经先把结论放在上面，然后我来做一个介绍，哦，我所有的文章哦差不多都是这样子，先把标题把它印上去，然后跟你做解释哦。1895年下关条约，大日本帝国天皇陛下依照国际法，由大清帝国皇帝永久取得台湾及澎湖附属群岛所有权，并依法设立台湾总督府管辖当局，有没有？其实这个全部都是法律哦，所以我跟你讲哦，那个你哦在写这个论文的时候，尤其是台湾国际地位相关的论文的时候，你要照法律里面东西把它翻出来，你哦不能够自己乱写，自己乱创名字不行，不可以。那你要照法律那个把它搬出来，哦，并于1945年4月1号实施大日本帝国宪法，有没有？这个像大日本帝国宪法这个东西，这个都是专有名词，哦，在台湾，哦，台湾及澎湖群岛600万余居民，因而合法取得大日本帝国日本臣民国籍。日本臣民它也是一个法律上的专有名词，所以台湾的国籍就是日本臣民。此外，由于台湾及澎湖在史实上从未依照国际法建立过国家政府，啊，这个是不是事实？台湾有没有建国过？从来没有，哦，一直是处于列强的附属领地，最终国际地位从来未依法抵定，因此才设立台湾管辖当局进行合法统治，哦，所以跟你介绍什么是台湾管辖当局，因为这个台湾管辖 当局就是我们在讲的台湾当局，啊，哦，有没有台湾当局，啊，就是台湾管辖当局，啊，就是台湾当局，有没有啊？我跟你讲，这个全部是专有名词哦，所以你也不能够乱写哦。哦，这个是它的全名是台湾管辖当局。啊，这个台湾管辖当局是从什么时候开始？从大日本帝国台湾总督府那个时候开始，就有一个台湾管辖当局，那个是有法律的。所以那个你看哦，你这个台湾管辖当局，你要做法律上的定义哦，这个都很重要。你这个东西如果一个一个你没有去定位，你在写这个整篇论文全部都垮掉，你到最后你根本不知道你在写什么。所以这个不好写，你要对法律真的很清楚，然后你要按照法律，哦，然后来写相关的这个台湾国际地位，那你哦才不会招惊你。真的这个不好写，这一种论文真的不好写。我跟你讲说，现在台湾人会写台湾国际地位论文大概只有我，我会写得很清楚，大概只有我，真的，因为你要花时间做研究了，然后你不能乱写，你每个字你都要看得很清楚，欸，哦，那你要查文献人家是怎么讲的。所以你不要看这个台湾管辖当局六个字，我跟你讲够你忙的。这个什么意思？如果没有人教你，你哦，我跟你讲，你光这六个字你就忙死了。
对不对？那你如果找一个像我这个会的，那我就跟你讲他从什么时候开始的，然后他的历史是怎么来的，到今天变成台湾管辖当局，到今天台湾当局，那你才会清楚啊。所以这个名词很容易吗？你不要以为它很容易哦，非常难哦。光这个台湾管辖当局这六个字就够你忙，你就忙死了，我不骗你。还有一个什么叫做大日本帝国，哇，你也忙死了，我不骗你。还有一个什么是台湾的国，台湾人民的国籍是日本臣民，哇，你也忙死了。所以你前面那个论文，我那前面那些论文你如果没有念，今天突然间跳来念这些，我告诉你根本就不会清楚了，你会清楚有鬼，你不要搞啦。所以你有很多东西你要做那个堆叠，所以叫你那个论文，我那个论文哦，你如果真的有心要做研究的人，你哦真的要去把它想办法去，就是把那十二本论文全部都拿来，从头到尾这样照我讲这样看一次。哎，我花很多时间写呢，我那一本要写两个月呢，现在有13本，我写了两年多呢。啊，我还要做演讲呢，看我这样哦，像看我这样子写，然后我来讲的时候，那我怎么做表达？我跟你讲，这些就花了5年。真的，我不骗你，这些东西你写完之后，你还要敢讲哎，所以我就自己开了一个频道，我就自己讲。哦，我有时间就一篇一篇拿来讲。我们同心都知道，真的，我也是一篇一篇讲。哦，我哦自己做研究，然后自己做演讲，我哦自己会写，然后我自己也要会讲。哦，那两个哦才会做对症，就说啊，这个是没有错的。所以我跟你讲，你哦这个真的要下功夫啊。哎，这是一个博士班的学程嘞，我不骗你，我那13本论文其实是一个博士班的学程。我那个东西好多哦，我不骗你。所以你有很多东西都要做定义，做很精准的定义，就像我这样子有没有一个一个名词。哎，这个很难哎，我不骗你哎，你要如果你的底子真的都打不好的话，这一些东西你哦怎么把它拼起来你都拼不起来，然后你把它拼起来人家就笑了，也乱写一通。哦，来我们再继续看下去哦。1945年9月2日大日本帝国天皇日本国政府大日本帝国大本营向盟军及主要占领全国美国总统降伏，有没有？那个时候降伏文书是三个签的。那我也不跟各位讲为什么，如果你没有念的话，那我就直接跳过了、哦、那你就相信就对了、哦、你哪是直接跳来念这一本的，你就直接信就对了、哦、你反正不管了、哦、你直接信就对了，信然后你慢慢就会知道了、哦、并在东京湾密苏里舰上签订降伏文书，并立即发布一般命令第一号，由盟军代表蒋介石大元帅军事占领中国及日本台湾，属于大日本帝国天皇所有。盟军代表蒋介石大元帅命令其国民党军中华民国于1945年9月1号于一般命令第一号发布前一日设立台湾省行政长官公署，有没有？这个全部都名字，有没有？台湾省行政长官公署作为代理盟军军事占领大日本帝国台湾，因此蒋介石及其国民党政府中华民国在台澎岛上的地位是代理盟军及主要占领全国美利坚合众国，战后至今台湾的主要占领全国依法是美利坚合众国、哦、所以、哦、这叫做日属美战，就是大日本帝国天皇所有，美国总统及台湾美国军事当局军事占领中、哦、战后至今大日本帝国天皇从未转让台湾及澎湖群岛、哦、岛屿的所有权与任何主权国家法人，因此台湾核心国际地位是大日本帝国天皇所有，美国总统及台湾美国军事当局军事占领中、哦、所以我一开始跟你讲台湾的国际地位的结论就是这个，这个是比较精准的。我们先定位、哦、我们、哦、先射了箭我们再来画靶，你知道吗？你台湾的最终国际地位你如果都讲错，我讲其他我不要听了啦，台湾就是大日本帝国天皇所有，
美国总统跟台湾的美国军事当局在军事占领中。你如果这个你讲错题，那我不要听。为什么？你就讲一些最后你都偏离主题。你知道吗？所以你哦，只有跟我们在证明那个方程式的时候，你最后的答案如果错了，其他我不要看你那个，你就是你那个证明你一定有问题的，哦，对不对？所以你至少你的答案先对嘛，你最终那个答案是很精准的，连那个小数点后面十个数字你都跟我讲得很清楚，我知道哇，你怎么算得这么准？我有兴趣了，我要看过程。你知道吗？因为你的答案对又很精准，那我要看你的过程。你知道吗？这个是专家，所以你在写论文的时候，你要先把结论放在第一篇。所以我第一章先跟你讲结论，好，第一章先跟你讲结论，然后就要讲精准的。那那些专家一看到就说啊，你这专门的一流，啊，你这一流，那我就先肯定你了，不管你的答案是对的嘛，你没有偏离主题了，那我有兴趣。你知道吗？因为我是专家，所以我们专家在看东西的时候先看结论。我光第一页那个前脸一打开，我就看你写的对不对。啊，你写对了啊，我就有兴趣了。你要一前列，我前脸看到，干，这都乱写，笑话。你一开始就文不对题的，那东西就是乱写的东西，我就连里面的内容我连看都不要看。所以我哦，光听一个人讲话，我就听他前面两三句说，干，这个人没有料。胡扯，知道吗？所以你看，你们有一些人在讲话啊，我都不要听。为什么？因为结论错了，因为那个不是事实，所以我就那个你在跟我讲那个，我都不要听了，那么浪费我们的时间，对不对？所以你一开始你就要把结论先讲出来，然后要讲对的，然后越准越好。哦，我就听到说哇，这是专家，哎，我就竖耳起来，我要听你讲什么。是不是我还有不知道的哦，对不对哦？所以这个也是我在博士班里面学到啦。那我们老师都讲，你一开始结论错的时候，我都不要听了。我其实我们老师也是这样的，我就一开始听你讲。那，啊，你一开始就要把答案跟我讲出来哦，我就知道啊，你有念书，你已经念到重点了，那我就有兴趣要听你，听你哦，听你的发挥，我听你有什么看法，也有没有新的啊，哦？我之前都没有发现到。哦，对不对？哦，所以我们一开始就把结论，台湾的国际地位的结论先跟各位讲。台湾就是这大日本帝国天皇所有，美国总统及台湾美国军事当局军事占领，这是重点，这是最要紧的。哦，这是神主牌，这个不可以动。哦，这个先把它拆回去。哦，那这一篇就没有太大问题。哦，人家那个专家都要看这个，哎，看你一开始的那个结论，哦，我要看啊，看了我就知道了，哦，所以这个就是专家写的，你想想，像我就是专家，所以我就跟你讲结论就这样子，所以你一开始结论很重要，你不要下错了，你要下错，我跟你讲，再来人家都不，人家觉得你乱写了，哦，然后还有台湾从未依法建国。战后台湾澎湖是美国总统的占领及附属保护国，啊，这个你的标题要对。那为什么台湾今天国际地位他还在那边补嘞补嘞啊嘞？什么关系？因为你台湾从来没有建国，哦，那今天的状况是什么，哦，战后台湾澎湖是美国总统的占领及附属保护国，哦，只能够跟你确定你今天台湾受我美国总统的占领，还有你受我的保护，然后你现在是我的国内，所以就是我的附属，哦，因为我们一个今天讲台湾关系法是美国的国内法，所以我们台湾是不是美国的 attach， 就是是不是他的附属，是不是附属于美国。我告诉你，附属于美国，哦，不等于是美国的，哦，他说暂时就是依附在美国政府这一边，所以你台湾是美国政府的附属国啊。那个如果说要讲专业名字，就是托管。所以你今天台湾哦，你哦被美国总统占领，然后托管，然后你还没有建国，哎，就是这样子
啊，这是实际上的状况，所以你在下这个标题也要很准，哦，对不对？啊，这个是一个事实啊，哦。然后台湾及澎湖群岛居民有文字历史以来从未依照万国公法建立国家，1895年成为大日本帝国天皇所有后，台湾岛上仍不足林立，全岛未统一，哦，陆陆续续有零星反抗。1915年台湾全岛被大日本帝国统一，户政及地政依法建立，此后大日本帝国台湾总督府统治稳定，就是这个台湾管辖当地，哦，统治稳定。1920年全岛统一后的台湾也没有被日本视为一个独立的国家，哎，这个就是重点。那个时候日本天皇有开完会，哦，跟日本国政府开完会，就决议说台湾未来要怎么来处理，因为那时候台湾是殖民地，对日本而言台湾是殖民地，那怎么处理台湾？那个时候有两个方案，哦，两个方案，一个说帮那个台湾建国，那因为有人反对，那时机也不成熟，那就走另外一个方案，把台湾跟日本完全一模一样，那就是皇民化政策，所以把你，哦，台湾人看成是我日本人，哦，你台湾人被我日本收养，啊，就有点像并吞啦，哦，你就整个你未来没有台湾，那你就是只有日本的台湾地区这样而已，欸，你就整个，哦，就是被整个日本同化，然后你可能讲日语穿和服，然后所有的文化都跟日本一模一样，那你也没有什么台湾要建国的问题没有，哦，所以他们当初就走了一个南共人，哦，皇民化路线，就把你台湾看成跟我日本一模一样，那就是皇民化。当然后来因为日本战败，这个皇民化就中断了，所以美国就有另外的想法，他说台湾可能未来还是要成为一个国家，哦，所以才有我们现在今天讲的台湾关系法，所以你要懂这一块历史啊，哦，啊，这个，哦，而是大日本帝国天皇下辖日本国政府内地延长的一部分，哦，这个内地延长就是皇民化运动，啊，当然这违反台湾民主的自由意志，是以半强迫方式的台湾民主灭绝，欸，其实这个也不好。那你台湾就等于被，因为那个时候台湾其实上面有二十几个民主，那因为你如果都接受皇民化之后，你什么都跟日本一样，那你就灭族了，欸，这有点像种族灭绝，其实这个有待商榷啦，哦，我们其实要讲你那个台湾是不是你的民族，你的历史要被日本合并掉，那你觉得这样子到底好还是不好？哦，当然你如果站在一个真正台湾的立场，你觉得被人家并吞消灭掉，诶， 我的所有的东西都变日本的，这样子好像我们感情上好像就比较难接受，哦，所以这个有点半强迫的，哦，所以这个好像是有问题吧，哦，对不对，哦，他没有问过人民的自由意愿，啊，这样到底好还是不好，还有这样子到底有没有违反法律，还有国际社会到底认不认同，哎，这个都有问题啊，哦，所以，哦，所以1945年9月2日蒋介石国民党军代理主要占领全国，美国占领台湾及澎湖后，至今台湾也从未依照万国公法建国，而蒋介石国民党的中华民国政权仅是台湾岛上面的临时流亡政权，绝对不可能合法代表台湾民主的主权意志，所以台湾及澎湖至今仍未依照万国公法建国或建立合法的台湾政府，哦，我们今天就讲到这个问题，哦，台湾今天国际地位不正常，哦，这个中华民国台湾全世界都不承认，这就是问题啊，哦，但我们后面会继续再讲，但是可以确定的是，台湾澎湖及附属群岛仍是美国总统及台湾美国军事当局军事占领中，战后至今一直受到美国政府的保护，
美国对台湾澎湖的法律及政策是将台湾视同为一个国家，并受到美国主权国家宪法等级的同等国内法保护，因此台湾澎湖是美国总统的占领及附属保护国、哦、所以跟你讲台湾的国际地位，就是台湾政治上是美国总统的占领及附属保护国，美国总统今天在占领你台湾啦、啊，然后你台湾是美国政府的 attach 一个附属，所以你、哦、台湾是美国的国内，有没有？所以它有个台湾关系法是美国的国内法，有没有？你们应该有听过吧、哦？原因就是因为你是它的附属，那个附属英文叫做 attach， 哦，就是说你个两枚，就跟那个贴纸是一样的，那个贴纸是粘在你身上的，是暂时粘在你身上，那叫做 attach， 那就是附属、哦、就跟那个孩子未成年的时候 他那个是父母的 attach， 就是他的附属品、哦啊、等那个孩子长大的时候、哦、那他跟父母就可以分开，所以我们今天用的那个专有名词就要对，就要 attach、哦、就是说他跟贴纸一样，他是可以粘上，但是他也可以把它撕开，所以那用 attach、哦、它就跟那个贴纸一样，所以你在用这个名词就要很准，你也不能够乱用、啊哦、所以你台湾的国际地位就被美国看成是美国的国内，但是你随时可以用美国法律被分离出去，所以我们就是用 attach， 用是附属、哦、所以你在用那个法律名词就要，你的名词那你就要想 我应该用什么名词来形容这个状况，那这个是在法律上实际的状况，台湾就是美国的附属国，那你就要做相关的解释啊。我跟你讲这个很深，我跟你讲你那个法律如果没有读通，我跟你讲你这个真的写不出来，这个我就是研究这些把法律都弄清楚之后才写，你不要看这个短短这个，我跟你讲这个，我跟你讲你哦，你如果没有好好念书全部都念对，我跟你讲你根本写不出来，你以为你要写这个很容易啊、哦？很难的、啊、我跟你讲，你那个每个东西都要读得很准，不然、哦、那整个螺丝最后会锁不上、哎、所以 你、哦、那个东西都要很准、哦、所以我跟你讲这种、哦、历史跟法律的论文特别难写，什么原因你知道吗？你的东西要写准、哦、这个人家专家一看就知道、啊、你要写的是对的，那我找法律我都找了，我知道你没有乱写，哎，这个是真的是专家写的，那、啊、你就是要做到这样子哦，有没有？这个就是功夫啊！你不要看这个这样短短的这个，你看这个两个标题，这个一页，我跟你讲，你要是功夫不好，你真的写不出来。你写的人家专家一看就笑了，我不骗你。其实也有人是专门研究这一块的，这个是要给专家看的，你知道吗？我写的论文是要给真正的专家看的。是给真正一流的专家专门在做这一块，因为我们有同行、啊、同行就是这一门专门在研究这一块，人家一看就知道你写对的跟错的，所以我这个是给教授等级看的，专门在研究台湾 国际地位在看的，所以你这个东西就要写准，人家才看得下去，人家不会笑你，你那东西要随便乱写，那个专家一看就知道了，你知道，所以我这个论文就绝对没有真的是专家等级，就给那个、哦、专门的人看，有没有？这样子跟你好好讲一次、哦、那你就慢慢就会变成专家、啊、我也是从门外汉、哦、这样慢慢摸了十年，我跟你讲你要花很多时间，那你站在我的基础上面学，你就会学得好又学得快然后又学得准，有没有？所以你看这个才是你好的老师，你那个东西要写好，你要写好写准，然后你在教的时候、哦、把里面的道理跟你的学生讲，那个学生就学得好，你那个教出来的学生你的水准就好，他、啊、整个脑袋就不会错乱、哦、然后就不会被人家这样子鼻子牵着就走了，像我在教的学生你如果好好听好好念书，我看你不会被牵走，
人家要签你很难，因为我的东西都很准，你那个随便要在那边挡卡去哦，你马上就产生问题了。哦，过来第三，蒋介石、国民党军、中华民国政府败逃，美军占领地台湾澎湖。二战后，美苏冷战，国际局势紧张。哦，他就跟你讲说，为什么中华民国他跑来台湾可以留这么久？因为他有时空背景，我后面会介绍哈。蒋介石非法迫使台湾日本臣民加入中国内战。我跟你讲，蒋介石过来台湾他就犯了一个重罪。哦，他把台湾人的国籍都在一夜之间变成中华民国的国民。这在林志升先生的控美案里面就一直在重复这一点，台湾人的国籍被中华民国非法变更。哇，这个问题好大条，我光看到这个说哇，惊天大案。蒋介石的国民党完蛋了，他犯了重罪。我跟你讲真的，你看台湾人的国籍哦，在一夜之间被改变。哦，这个有稍微在讲，这个前面其实就有讲过，但是因为它太重要，我们还是就是稍微做一点重复。1945年8月15日，大日本帝国天皇御音放送，降服于盟军及美国总统，拉开了第二次国共内战，就是中国内战的序幕。内战的本质是蒋介石国民党与毛泽东共产党逐鹿中原，争夺中国政府的管理权。1949年10月1日，毛泽东中国共产党的中华人民共和国见证北京。随后1949年10月底，金门古宁头大战爆发，中国共产党的追兵被抵御在金门外海，使得蒋介石国民党军能有时间顺利撤退台湾澎湖。1949年12月，蒋介石国民党军在美国第七舰队的护航下败逃，美方代表蒋介石一般命令第一号下的占领地台湾澎湖，并残存一些国民党控制的西南领土及中国沿海群岛。此时的台湾已经被蒋介石占领收编，蒋介石透过恩威并施的拉夫方式，并于1946年已将台湾人民非法强制赋予中华民国国民身份，使得原台湾日本臣民非法取得中国籍，非法迫使日籍台湾人加入中国内战，严重违反国际战争法。哦，我们就讲蒋介石他改我们台湾人日本臣民的国籍有没有被抗议？有，其实有被美国跟英国他们来函抗议，就是来电抗议，说你蒋介石，我们这个台湾的国籍，就我们战后都没有决定怎么处理。你这个中华民国过来之后，那你怎么把台湾人都把你改成中华民国国民？那当然，像英国跟美国都有来电抗议啊。可是因为那个时候美国很忙，美国很忙。当然，其实我跟你讲，那个很忙是一个借口啦。哦，很忙就是说，他那个时候意思是说，台湾交给中华民国托管。哦，你知道，其实有那个意思，要把台湾交给中华民国去托管。哦，甚至有一派还认为说台湾要未来要割让给中华民国。哦，啊，当然最后通通没有，最后通通就是觉得说，哎，那这样跟在旧金山条约的时候确认下来，就是台湾没有要交给中华民国，也没有要交给中国，人家美国自己要来处理。哦，所以最后台湾的国际地位的定案是在旧金山条约。哦，所以处理台湾国际地位还是要按照旧金山条约来处理。哦，所以中华民国在旧金山条约签约前，他就非法变更台湾的国际地位，这是非法的。这是在林志升控美案的时候就已经有好几次讲到，中华民国非法变更台湾人民的国籍，还有非法变更，哦，就是把台湾变成一省，变成中华民国台湾省，这个都是非法的。
啊，这个都是非法的，他们有讲到这个问题。哦，就是讲一个实在话，台湾不属于中华民国的，说得简单的，讲你听得懂的，台湾不属于中华民国，是台湾的今天状况是借中华民国借住，就一段借他用，哦，借他，因为他没有地方跑，因为他在整个中国内战都输了啊，他没有地方跑啊，所以暂时把他放在台湾了，啊，哦，他只能这样做暂时处理这样了。那原本蒋介石及其国民党非法占领台湾及澎湖的国际战争法问题，盟军以美英为首多次抗议美方代表蒋介石非法处分台湾及澎湖，盟国不接受蒋介石以中华民国政府名义非法并吞台湾澎湖，美国政府有意让蒋介石及国民党军流往菲律宾，但是当时的菲律宾政府不接受，而蒋介石本人意愿也不高。1949年10月底，金门古宁头大捷，美方代表蒋介石占领地台湾，台澎金马，暂时可得安全。接着1950年的韩战爆发，蒋介石及国民党军透过宋美龄与麦克阿瑟将军等美国政要交涉，1954年中美共同防御条约签订，蒋介石及国民党军中华民国政府在台湾岛上得以协助美国防守台湾的名义而暂居下来，因此有了中华民国台湾这种全世界仅有的非法临时政权，因此台湾成为政治联盟。哦，这整个都做了一个交代，就是中华民国今天在台湾的国际地位是非法的临时政权。哦，讲简单一点，中华民国在台湾就是临时的非法政权，他除了非法然后还是临时的，他等着美国回来台湾处理这个问题。所以你看哦，美军今天要回来台湾有没有，他要处理什么问题？第一个处理中华民国台湾的问题，第二个要处理中国内战的问题，他那两个问题要一起处理啊。哦，所以美军赶着回来台湾是有原因，所以美军一定进来台湾，因为这个问题只有美军能够处理，台湾的问题一定只有美军能处理，因为他是主要占领全国，他有那个责任义务还有那个实力可以帮我们处理这个问题。哦，所以 我跟你讲，你们放心，美军一定进来台湾，因为真的我做完所有的研究之后啊，这个问题只有美军能处理啊，只有美国总统跟他的军队能处理，不然谁有办法处理这个问题。人家讲一句话是对的，解铃人须系铃人，中华民国台湾的问题是美国带来台湾的，那美国有责任义务处理中华民国台湾的问题，他恢复台湾的国际地位正常化，所以才有林志升先生的扣美案，那个也是美国军事政府的意思，他就叫林志升你去扣美，啊，我会帮你们台湾的，你放心。哦，那后来就是美国与苏联的代理战争开打，美苏冷战。哦，那个时候因为美国很忙了啦，那个时候就在打代理战争，打美苏冷战，人家美国很忙，所以就把蒋介石的问题放在他在台湾的问题就放在后面了。那国共内战于1949年底定，实际上这是美苏冷战的代理人战争之一，当时蒋介石国民党军是代理美国军政府占领台湾澎湖，毛泽东共产党军是代理苏联，国共第二次内战虽然是中国内战，也是美苏的代理人战争，美苏两超级强国同时在欧洲及亚洲开启了代理人战争，也就是美苏不直接冲撞，由其代理人代表 冲撞对方阵营，美国在欧洲建立北大西洋公约组织，苏联也建立华沙公约组织与之对抗，美国在东亚建立美日安保架构，苏联在东亚扶植北韩及中共国形成东北亚三国联防，有没有？我们 东北亚主要有哪三国？一个是苏联，一个是中国中华人民共和国，一个是北韩，其实那三个是联防，那个都是共产阵营。哦，那
其中比较有代表性的美术代理人战争及危机是、哦、这里就讲到就是美术代理人、哦、他们那个时候美国很忙，真的很忙，那个每天都在打仗啊、哦、第一个是国共内战，就是1945年到1949年，那个也是美苏的代理战争、欸哦、第二个是国共金门古宁头战役、哦、那个也是一样、哦、那个也是第二次国共内战的延续、哦、三柏林封锁、哦、四韩战，五越战，六第二次中东战争、哦、七后国共内战金门823炮战，我跟你讲这个全部都是美苏的代理战争、哦、八古巴飞弹危机，九阿富汗战争、哦、美苏冷战直到1991年苏联解体为止、哦、就是戈巴契夫他说苏联要做解体、哦、那个时候我记得那个电视台报了好久、哦、报了大概半年，都在每天都在报，我那个时候大概十岁，我都有印象，那个天天都在报、啊哦、那个时候真的是非常大的事件，苏联的解体大事。在这种美苏高压自由世界生命攸关的冷战下，台湾的诸多国际法问题也就显得问题不是那样大，有没有？那个时候美苏冷战台湾问题，其实在国际社会来看的时候，那是不是什么大问题，当然有问题，但是没有比美苏冷战还要大，相对而言小很多，所以那个时候美苏冷战才是主要问题。因此在此大时代背景下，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问题就在战后停摆超过70余载，所以我们的问题，中华民国台湾问题就一直留着，留了70年、哦、再来我们讲美国国内法、台湾关系法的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由于台湾国际地位十分复杂，而美国政府也刻意模糊台湾国际地位，所以因为他还不要处理，所以故意模糊，所以美国对台湾的国际地位都跟你讲一半的，很多东西对他没骗你，但是他讲一半，那你也听不懂，你听了头你也不知道尾巴是什么，那他整个都不跟你，他就讲头，他也不讲尾，他讲尾巴然后他不跟你讲头，你两个都合不起来，这是他的模糊政策。那除非你像我这样子整个都读通，那你就没有被他模糊了。像美国在讲什么我都听得懂，为什么？因为我头尾都已经接通了，所以我就知道他现在在讲什么，他讲对还是错我都分得出来。所以你要就像我这样子、哦、你要练到像我这样子、哦、那你就真的懂了、哦、你就知道他讲对还是讲错、哦、国际社会的局势会影响台湾国际地位的正常化进程，同时也随着美国法律及政策而浮动，而美国国内法、台湾关系法就是为了顺应这种局势而衍生的重要美国对台湾对、台法律。美国将台湾国际地位模糊浮动可正常化，以美国国内法及优先法方式定了台湾关系法当中啊，是主要占领全国美国总统军事占领及托管台湾的主要美国法律。因此要了解美国政府对台湾管理政策，就必定要详解台湾关系法的规定及历史由来，才能正确知晓台湾国际地位。为此台湾国际地位主要受下列法律影响，就是跟各位讲、哦、台湾国际地位主要受 哪一些法律的影响，因为法律会生法律、哦、所以你要知道台湾的国际地位的母法是什么、哦、第一个要讲日本法律，因为台湾的法律是从日本来的，那是谁帮台湾建立法律的？从日本时代，像我们的地政、我们的户政、哦、那就是很基本的法律，那谁帮我们建立的？日本、哦、像我们今天的台湾总督，有没有？我们的总统府是谁设的？那也是日本设的啊。还有今天的台湾大学是谁设的？日本啊。成功大学是谁的？日本啊。所以我们有很多台湾很多的法律建制有相关的建设都是日本时代遗留下来的、哦、所以我们台湾受日本法律的影响很大、哦、那我们什么法律在影响台湾的国际地位？第一个就是大日本帝国宪法，黑暗的母法。台湾的国际地位是从大日本帝国那边分出来的，
所以你也记得哦，台湾的源头就是大日本帝国，哦，那是你的母国，就是天皇，哦，那个时候是天皇决议的，哦，所以就是属于天皇的，哦，然后第二就是下关条约，那个也属于日本法律啊，下关条约是日本法律耶，那是日本跟大清帝国签的，所以那下关条约属于日本法律，也是国际法，哦，然后还有天皇诏书，哦，天皇对台湾国际地位的规定，他说台湾你的国籍是日本臣民，那你就是日本臣民，为什么？因为天皇讲的，天皇发布法律，他说你台湾人的国籍就是日本臣民，你就是，你知道吗？哦，因为台湾的国际地位是用法律规定，那法律规定你是就是，那个时候天皇就照大日本帝国宪法就颁布诏书，说你台湾人，你的国籍是日本臣民，然后你台湾这块土地永远属于我大日本帝国，那人家就讲得很清楚了，所以你要按照这个法律去讲，那你才讲得通。然后第二就是美国法律，因为美国今天在占领你大日本帝国台湾，所以你先今天哦，你主要的要用的法律是美国法律。哦，当然你的台湾的母法你也不要忘了，属于日本法律。哦，那些法律你要非常清楚，你改天你台湾你要跟日本做接轨的时候，那你才接得上。哦，那你台湾最后才能够建立国家。因为你的母国是大日本帝国，你不要忘了，最后帮台湾建国的不是美国，是大日本帝国天皇。因为台湾的母国是大日本帝国天皇，不是美国政府，所以你台湾人要建国，你要回去找天皇，不是找美国政府，错，你找的对象是错的，你知道吗？因为台湾属于大日本帝国。然后你台湾人的国籍是日本臣民，所以你台湾最后的问题是要回到天皇那边才能处理。但因为天皇今天也战败，那台湾也被战败，今天被美国在占领，所以暂时就依美国法律来做台湾的运作这样子。但因为天皇在战后他也说他不要管太多，他针对人民的事情交给人民来处理，但是人民不可以违反法律。哦，因为天皇是守法律的，你人民也要守法律。哦，天皇战斗人家都很守法律，所以你也要守法律。那你要守什么法律？守这一些法律，你要守日本法律，你要守美国法律。所以我跟你讲，你要当台湾官员，我觉得你还有的拼呢。你这相关的日本法律跟美国法律，你有清楚吗？你要像我这样清楚，你才知道状况是什么。怎么一回事？哎，你就是要学的像我一样，那，啊，你才会真的知道你问题要怎么处理。你知道，那你这个法律哈，法律哦，那你才不会冲到啊，你才没修怕的，你讲意思不？这个法律全部都勾在一起哦，所以你要照法律来处理，那你不能跟哦那个法律冲到哦，人家讲的逆流，那就不行哦，你要就是照法律来做。那你要怎么照法律？你相关法律都要守啊，有没有？我今天讲的这个什么大日本帝国宪法、下关条约跟天皇诏书，这很重要。你如果就改天台湾回到日本，就是要先看这三个，啊，大日本帝国宪法，还有下关条约，还有天皇诏书，你要照那个法律来做。啊，就是台湾最终的国际地位，你要去找天皇。所以你说日本法律有没有影响台湾？有。那什么样的日本法律？天皇，这个都讲到天皇有没有？好，然后第二个美国法律，哦，因为我们今天因为我们台湾是美国的国内，所以我们今天适用美国国内法，适用美国法律的。我们讲今天在讲那个台湾关系法就是美国法律，我们在讲台湾政府就是美国法律，好，哦，基本上适用美国法律啊，哦。那美国法律主要是什么？美国宪法。哦，你要知道美国宪法的原则，哦，那你就要读圣经啦，因为那个美国宪法是从圣经来的，哦，你知道吗？哦，所以你要先解经，哦，我那四本论你有解了，哦，然后再来就是台湾关系法，哦，它实际上会用到很多台湾关系法，我们现在 80% 的法律就是跟台湾关系法相关的，未来我们做这个台湾政府、美国军事政府、台湾民政府，全部都是美国法律，
那个不是日本法律哦，那是美国法律哦。哦，然后还有我跟你讲一个，台湾民政府不是台湾人的，台湾民政府是美国军事政府的附属 attach， 所以台湾民政府不是你台湾人的哦，所以你都不可以去抢他哦。你像有一些笨蛋，像那个蔡才远那批笨蛋，他去抢台湾民政府，那个会那个我讲那是叛军法的嘞，那是军事审判嘞，你去抢劫美国军事政府的财产，哎，人讲吼，哎叫车尾也唔惊钱，他就是不懂，那是很非常严重的事情，哦，所以你要非常清楚什么事情能做，什么事情不能做，哦，哎，我干嘛讲吼？错，那个人还总理，我的妈呀，吓死了，我刚刚跟你讲了，三吼战争法。台湾的核心国际地位是大日本帝国天皇所有，美国总统及台湾美国军事当局军事占领中，台湾的主要占领全国是美国总统，被占领方是大日本帝国天皇及其领主台湾，所以你要非常清楚，我们今天台湾是被美国总统跟军事政府占领，今天还在战争中哦，最终条约还没签呢。对日和平条约是日本国政府跟美国政府签的，天皇跟台湾都还没有签呢，我跟你讲，哎，拢还没签呢，所以今个咧震惊呢，所以今天台湾还在战争中呢，还被美军占领呢，那都还没有解除的呢。哦，我前面有做解释，因为天皇跟美国总统还没有签，今天还在战争中，还在军事占领中，那个签的是日本国政府跟美国政府的协议而已。那他还有很多都还没有签呢，对，中国和平条约还没有签啊。哦，所以台湾的国际地位这几年没改，今天台湾还在军事占领中，军事占领就是战争中啊。那有一些蠢材说那个军事占领不是战争啦，人家用军事政府在占领你，不是战争啊，不会啥想，我看那个脑袋有洞啊。人家为什么说是军事政府？那代表还在战争中，哦，像那个美军当初有在占领伊拉克，那个也是有美国军事政府，然后下面再挟一个伊拉克民政府。今天的伊拉克政府，哦，那个是美国军事政府来扶持的，你知道意思吗？所以现在伊拉克政府是美国军事政府下去扶持的，那跟那个原来那个海山政府那个不一样，那个人全部都换掉，你知道意思吗？哦，所以你要记得，咱这个台湾民政府是隶属于美国军事政府，啊，那个就是战争中，所以才有军事政府，哦，所以咱台湾有战争法有没有？适用战争法，什么原因？美军在军事占领台湾，哦，第四的是国际条约，哦，那国际条约有什么条约？降伏文书、一般命令第一号、旧金山条约、美日安保条约，哦，所以你要非常的清楚，我们受这些法律的约束，哦，还有第五个万国公法，关于民族邦国的天赋权利、国家形成要件、国家主权、法治、宪法、国家等相关规定，你看这些法律一堆，对啊，哦，所以这个都跟我们有关系，哦，然后上述这些法律针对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当中最重要的是美国国内法、台湾关系法。台湾关系法整合了上述法律的构成要件的整合，使台湾未来能成为 正常化国家。台湾关系法是重中之重，是未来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的核心美国法律及政策，也是台湾政府 USNGTCG 的母法。所以你要记得USNGTCG 的母法是台湾关系法，因为台湾关系法就是美国的占领法跟托管法，很重要。所以人家美国也讲了，我处理台湾问题，我有我的既定法律跟政策，就是台湾关系法。所以我今天再来下面要讲的就是台湾关系法的始末、头跟尾。好，那我今天就起个头，即使它很难，那很难就是你齁在看台湾国际地位的时候，这一些法律你全部都要衡量，这些法律你全部都要看过，
而且你对里面的定义都要很清楚，哎，都要很清楚哦，你都不能够去象棋哦，你都不能用自己的意思去解释，不行，你要按照法律，好，然后在法律范围里面做解释，那你才不会招惊，因为这个真的很难，你稍微要是有偏差，你就走火入魔。所以台湾国际地位不好解释啊，我跟你讲，真的不好解释啊。那我今天就讲第一章就到这里。哦，再来我们第二章我明天再讲了，明天或后天呢，我有时间我再讲。第二章我们讲这个中战前大日本帝国台湾重要的法律历史回顾，我们稍微 review 一下。好，谢谢各位。